等一下。东西在屋里。以后再拿回来，我帮你。你和你的同伴马上离开。哎，简直太 terrible 了！我要离开这里。别担心，我帮你拿回来。 你这个妹妹怎么养大的？这么多人，她一个人都敢上去怼，不怕哪天全村来人把你们给杀了？行了，这村子的民风就这样，东西拿走了就不会来烦咱们了。我奇怪的是，他们从来就没这么对过我们。这资料没了，我妹妹肯定气死了。你们在这里待了这么久，一直跟他们相安无事，今天却突然找上门，我想，你们一定拍到了他们不想让外人知道的秘密。 你们还有没有电脑？你还别说，这次啊真亏了你，要不是你啊，我们连这张卡都没有啊。哟，哎，妹妹，你不说你把它拍的跟蚂蚁似的，我看着跟大象似的呢。哈哈哈！承让承让。哎，这个有来头啊，这个是为拜雷节准备的。这个拜雷节啊。 是这个村民雨季前特别重要一日子，他们这个所有的建筑啊，要被一个叫弑神之的这个红绸子围起来，哎，提供这个雷公啊来光顾。但是呢，在这个节日期间啊，所有的这个闲杂人等是不能靠近围起来的地方。哎，妹妹，你连这个槟榔红布你都拍到了啊？ 啊，这个更有来头，这个叫槟榔红布，它是由槟榔汁染成的这个图腾画在编织布上的，然后呢，葬礼的时候挂起来进行这个例行的祭拜。我还打探到啊，这里有条地下河，那物产丰富，他们就靠在地下河打鱼为生。不过啊，这个打鱼活动是他们的私密活动，外人是不能参观的。 说这儿有地下河，当然有了，不过我们没看到。这张卡没有什么特别的，我想重要的资料应该都在另外一张卡里。哎，不是，妹妹，怎么了？怎么又生气了呢你？地下河，看来这里就是二叔要找的地方。如果这里是守灵村。 那他们守的应该就是地下河，地下河里应该有了不得的东西。
以此忘记百多夜，入者无返，永不见天日。这儿多了一块碑，是不是因为挖出什么东西来，这个甬道才没修完的呀？还永不见天日。胖子，你信吗？要跟别人来吧，我肯定不信；可跟你来，我必须得信。你多邪呀！我不信。小哥，走。这一个洞哎，像天然的。对，是天然的，是岩浆中气泡形成的孔洞，有时候会在地壳中蔓延几百公里。小哥，他们为什么这么怕一个洞啊？应该是有人进去就出不来了，所以他们立了这块碑，来提醒后面来的人。我怎么不信啊？要没有这个碑，我还不敢确定出口就在这后边。这肯定是当年的工匠们给自己留的后路啊！我来，我打头阵，你掩护，你蹲好。不行，你出来！你说你这么胖，要是卡里边怎么办呀？啊，我俩不得被毒死在里边啊？这样，我打头阵，小哥掩护，你垫后。走。你行吗，胖子？行，我最近减肥很成功。这找着出生的感觉了，哎，喘口气儿。你们看这个岩石的纹理啊，这个片层岩怎么会夹在火山岩当中呢？还有岩石中的这些斑点，应该是古时候的一种颜料。哎，胖子，这有字儿，什么字儿啊？尹七，这上刻着“尹七”两个字儿。尹七，尹应该是个计量单位，看这个字体啊，跟门口那个石碑应该是一个人刻的。走，咱们接着往前爬，到前面去看看。走，小心点啊！好。尹六，怎么数字变小了？哎，天真，你不是说你三叔下来是听雷的吗？这一路过来没看到任何天雷装置。好东西啊，一般都是在主殿室的附近，说明我们刚走的地方都是地宫的外围。哎呀，这说是永不见天日，这要是真的的话，咱能发生什么事儿啊？能发生什么事儿？当年百越邪术众多，说不定啊，我们爬着爬着就爬进阴曹地府了。这玩笑可不好玩啊！哎，天真，不懂幽默别瞎幽默啊！
哎，兄弟们，啊，怎么了？快过来！看什么了？到雨衣了。对，瞅瞅，我刚才一路上都在想啊，它这个标识为什么是反着刻的？就是一箭头呗。如果这个标识真的是为了指路的话，我们既然已经到了隐居，那应该离出口就不远了。那你看看附近有门没门啊？我看一眼。哎，胖子，这真的像通到阴曹地府的路啊！啊？哎。这有根蜡烛。这有根蜡烛，还有根蜡烛啊！这干嘛使的呀？小哥，你看呢？这看起来像掺了东西，要点着了试试才行。我们走。小高呢？管他有用没用，带上准没错。没错没错，保着。哎，阴曹地府，我们来了啊！哎。怎么走了？歇会儿啊！哎，这不对啊！照理来说，我们过了隐逸之后，应该很快就会找到出口的呀。哎，我，哎呦我天！把手电给关了。这关什么手电呀？神神秘秘的干嘛呀？我可能找到出口了。啊？我可能找到出口了。这个蜡烛一点起来，就能看到一扇门。那真的？哪儿呢？哪儿呢？就在前面。走，看看去。还有不见天日的，怕你我怕你啊！快到了吧？不远了。我说胖子，你能不能行啊你？啊？
我先洗个澡，3分钟，很快。要不你先等一下？像你这么厚脸皮的人，我真是第一次见。厚脸皮，我就脸皮厚，怎么样？随你怎么骂。你都看到了？流氓！你眼睛看不清吗？别问了。明白。萨瓦迪卡。哎。别紧张，放轻松。听说你拿了我的 DV， 还抢了我的枪，想怎样啊？就是我拿的。你要是再不把枪还给他，我就带着我的兄弟踏平你们雅村。哎，小事情，不要那么激动。我们呢，做个朋友，你把机器还给我们，枪就送你了啊。枪，我还给你。东西送到神庙下的地下河了，拿不回来了。那这样，枪送给你，你带我去地下河。你不能去。神庙。对方的意思是，
东西已经送进神庙，你是拿不回来的。神庙，那是什么东西啊？嗨，那神庙就是当地一破庙，并村地下河就在这个神庙正下方，常年有人看守。地下河神庙。哦，这老太婆就是看守的人，看起来蛮和蔼的。我去找她聊聊。哎，别去。那个阿婆是这个村里的活菩萨，她说一没人敢说二。另外那个守庙的夏老头，特别凶。夏老头，我们去看看。怎么了？不告诉你。这庙受汉文化影响很深，摆设也跟风水有关，暗合了引风固水的含义。墙角和地砖的接缝都用石灰封死了，石灰里含有大量的麻叶和木炭。看来这地下一定有很深的空间，而且经常发出声响。为了不让上面的人发现，所以做了这种隔音处理。我想，地下河的入口一定就在这破庙里。哎，过来看一下这个。雷公像是活的。人不见了。哎，你看到没有？那个夏老头一直在闻那个阿婆。我猜他是凭气味来判断的。阿婆身上一定有特殊的香味儿。咱们现在要进去，就得有这个味儿。你们女生不是经常交流什么化妆品吗？你去跟她交流一下。这儿的香料都是村民自己调的，每家每户都不一样。我来的时候就已经调查过这儿的风俗了。不会吧？我看他们也是高度分工的社会，怎么可能都是自家调呢？你有没有调查错呀？
你不要怀疑我的职业操守，我跟你不一样，我不是胡说八道的人。从来就没张过口，好吧？你这么爱打人，那我就指点你一下。首先出手的时候，肩膀不要抬这么高，很容易被人家预测的。还有，重点是，这个双手啊要夹胸。那你看我，夹胸出击拳。你没什么天赋。哎，我想到一个可以进地下河的好方法。看来只能用最后一招。我刚在里面的时候，本来什么都看不见，点着这个蜡烛之后，就看见了那个门，还有那些怪物。我本来以为这个蜡烛是让我产生幻觉的，结果我们现在真的从这个门里出来了。所以证明，点燃这个蜡烛的时候，我们看到的所有的东西，才是真实存在的。我们之前所看的那些壁画，都会让我们产生幻觉。这个蜡烛可以中和幻觉。你也产生幻觉了？哎，你们就别聊幻觉了。得亏胖爷我神勇，刚刚要不就为这帮孙子了。哎，当然了，也多亏了这蜡烛。这个蜡烛很珍贵，省着点。哎，你们闻没闻到一股烤海鲜的味儿？都熟了。这什么地儿啊？黑了吧唧。胖子，哎，你过来看。哎，这怎么跟杨道广那藏宝洞那么像？对，收集雷声的装置。有棺材吗？还真有口棺材，有棺材就有宝贝。快！小心点。这是一句普通的故事，啥都没有啊。看样子这里是一个偏殿，这里陪葬的可能是当时南海王的一个大臣，我们应该已经靠近主殿了。实心的，来，我研究研究。胖子，胖子别找了，过来。怎么了？你过来看。你看这些。哎，这不就是那杨大广那八音盒里边那青铜片吗？对，青铜片，是不是小哥？我知道了，这应该和杨大广那个藏宝洞原理一样，都是用钟来收集雷声，然后再通过簧片对雷声进行翻译，从而听到隐藏的古语。咱们也太聪明了吧！这都让咱们给分析出来了，这是一大共鸣腔啊！干嘛呢？听雷。哎，不行啊，忘了这磁带里了。雷声一响就出大事儿，妖怪在这儿给招进来怎么办？一开始，我以为三叔是在南皇王地宫发现了雷声的秘密，后来发现不对，三叔下南皇王地宫就是来听雷的。我们也只有在这里听雷，才能知道这里发生过什么。行，胖爷，我陪你玩，反正我这条命也是你的，是吧？来吧，现在也没打雷啊，但是我知道你有招骗人。我们有他们当时听雷的磁带，里面有雷声。哎，来吧。听的就是这个声音。
小兵流了好多血，这后边大发了。大姐没事吧？蜡烛，快，点蜡烛。对，得点蜡烛，快！哎，幻觉。又是幻觉。奶奶个腿儿的！这不是幻觉。怪物又来了！小哥，这儿东西找出口，如果和杨大广那个藏宝洞一样的话，棺材下面可能有口井。找到了，胖子，找到出口了，胖子。哎，怎么把手电关了？天天，天天，天天，哎，天天，你眼睛怎么了？啊？我好像看不见了。先别着急。怎么看不见了？那怎么办？过来，胖子，到这边来。哎，你和小哥怎么没事啊？我告诉你，胖子，哎，好了，你说这是一口深井，下面有很多食粮，我们一根一根的接着应该没问题。小哥，走了，小哥，有小哥在就没问题。小哥，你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让小哥先跳，然后小哥来接住你。小哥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小哥怎么了？小哥，你的眼睛。小哥的眼睛，小哥也看不见了。我去，人品好的眼睛也瞎了，还玩啥呀？下面什么情况？下面是一口深井，有很多食粮，食粮错综复杂，没有什么规律。只要我们跳错一根，一定会摔死的。瞎跳啊？那不死定了吗？我们现在有2个筹码可以赌一下。什么？一个是运气，一个是我们这么多年的默契。我们这么多年靠的是默契吗？不是全靠运气吗？至少我们到现在都没死，多少还是有点默契的，对吧？我信你的，玩吧。快，报方位，左边1米3米下。哎，小哥，怎么样？小哥站上去了。来，胖子。哎，胖子，你听我说啊。说，只要你的误差在半米之内，小哥一定可以接住你的。我的误差从来都不在半米之内。胖爷，我来了！哎，运气不错，运气不错。哎，天天，我没事，没事啊，有我呢。我先看着。我们接着往下跳。跳。小哥，左边1米下。小哥，走了，你跟我一块跳。啊，走，几米？2、3，走！没事。这得有。别动。小哥左手边，直走。来，胖子，来，抓住了。
向下。来，小哥，往下跳1.5米。到你了，胖子，来，一起吧，一起吧，走！哎！来，起来，胖子。小菜一碟儿。小哥别动！怎么了？前面是个墩子，长度2米左右，我们得跳过去。几米？2米。2米，小哥跳！等会儿我不跳过去了，我心理建设一下。这是个骗，来不及了！往上，走！小漂亮！直走。小哥，怎么了？前面没路了啊？小哥，你的1点钟方向有一小块地方，可以落1个人，长度差不多4米。小哥。 喧哗世界的外面，飞扬沙满天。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出现。 牵绊着扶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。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。 是谁说天真有错？夜空里星辰无限，静谧而耀眼。谁在？ 同的地点仰望，惊雷回荡
复着昨日的画面，临别一句誓言变成失恋，回忆起伏荡落，像灿烂的